地球所有的人的力量，你都掌握住，你才有法度去帮助地球所有的钱，拢在你家，安尼你去帮助。所以你要慈悲，爱有这台大圆满的福报。一千尊转轮圣王，千眼，一千尊佛的力量，你要一千尊佛的慈悲跟智慧，这个叫合起来，世间法出世间法拢圆满。那咱叫好多逮猪逮逼，但是话又讲回来，你现在就开始不用啊，从一开始，从零到一百，到一千，到一万，到一亿，到无量无边，各位不断去助逼，不断去帮助众生。但是在帮助众生的同时，那一个用着无我空性的大悲心，准了这种的智慧的心态，叫禅定与智慧啊。所以你圆满了大悲心，那大悲心不代表大悲行哦。哦，我只要慈悲心嘛，我看到心肝真疼，问题你没有能力啊。你给你看到老人，你破病，你有悲心没有错啊，但是你没有能力帮助他。所以各位千万不要把悲心就当作慈悲啊。好心当然会有好报，但是有因为慈悲心而发起的行为，那才让你真正有福报去帮助众生。不然你会觉得说啊，有心无力。所以各位要把握机会，有机会我记得我在高雄一个老婆现在已经往生了，她说师父啊，功德要加减贪，看到就贪啊。再去咱湛严法师跟咱讲啊，看到动物来念什么鬼乎鬼花鬼精，这样要念啊。其实看到人也要念，他拍摄念嘛，看到念阿弥陀佛，那也是皈依啊，希望你皈依阿弥陀佛。所以不是只有人手啊土脚任何的所在，所以我很爱坐飞机啊，坐飞机我很好受用的。哇，那么高的所在，看下去云啊，海水啊，土地啊，人啊，山啊，这里面水陆空众生，你就那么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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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滴一滴，跟他，我们像引擎啊，慈悲心像引擎，不能停，一停飞机就掉下去啊！你要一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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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保持这个状态。所以呢，什么叫大慈大悲？那就是用没有休息、没有睡觉的悲心，一滴的塞，一滴的塞，但是却没有觉得有一个我在塞，因为慈悲就是佛菩萨的生命，诸佛菩萨以慈悲为本体。所以我这样讲呢，各位绝对不能将佛教当作理论研究，当然看佛经爱看，但是看佛经不是像在那永远在看佛经，永远坐在那念佛，永远待在佛寺里面，永远在打坐，那是短短的时间啊。那大部分的时间，那各位要把慈悲心用在别人身上。刚才我经常，我以前做旅行社，那我以前的老板就说，你们做领队要干嘛？领队就不要一直坐在前面打瞌睡，最好坐在后面，前面交给导游，你再坐在最后面，坐干嘛？随时了解人客要创什么，要变数吗？嘴大吗？你们这样困呢啊。然后一路车你就要去变头前跟知道变数在什么说的啊，最后同胞最后一个上车要点人数，那你要一直忙这个。吃饭的时候大家都坐好啊，看菜有够吗？吃饱要带去哪，但是吃饭的时间怎么才短短呢？那随时眼睛耳朵任何动作都在关心对方，那各位这个要练习。不然我以前的个性不是这样，我的个性因为我比较孤僻，爱看火车，那时候在家爱看车，爱拔脚，爱钓鱼啊，就没有人就好了啊，很单纯的禅定，拔脚钓鱼啊，看车。所以但是
叫我们去面对人群，哎呀，会觉得有压力，很厌烦。但是我师父就跟我说了，哎呀，出家出离自我，奉献给大家，到市场到花园，只要有人来了跟他打个招呼，按来，就像我们以前在恒春武功室问曙光，哎，你不要一直躲在房间看佛经啊，我知道你很会看啊，在那边打坐啊，你还水席叠把靠阿公阿嬷来啊，呱吱呱金座，我刚去还好玩，哎，我们恒春的会长又来，阿英阿婆算还问同学，我在家就捌伊啊，捌无几工伊嘛无看到我在家，因查某囝看到我在家，到出家，啊啊，要去接待别人呐、啊，阿公啊，摕猪肉来，摕金纸来，你来个对号啊，甲伊讲话啊，慢慢慢慢，所以我认为这个因缘创造，如果我去读佛学院，那我可能很会读书吧。然后做个老师，那就这样，大不了做个佛学院院长哦，那，但是我没有接近人啊，没有接近众生。老实讲，我来读佛学院，我这世人一定没放心，啊，个别做烟供，行了，因为我们的教育啊，都是属于这样知识的教育，否定了这些传统的非常好的仪轨，这个科学。慢慢你的人呢、啊、就会比较孤傲离群所居啊，所以我说的意思呢，佛告所说的这个慈悲心，它是要用在众生身上。这个老母他绝对不是每天在那边看婴儿教育手册，他孩子不会插理这样，有可能是说老母没法一边拿着手册一边给他喂牛奶这样，但是帮助他才是最重要的。所以今天观音菩萨出家日，出家是出离自我自私个人，完全把自己奉献给所有众生，直到所有众生痛苦轮回停止，观音菩萨的工作没有停止。所以不管每一个菩萨都是这样，所以把旧爱抛开啊，手爱直直要去共揪共握手啊，给他徛在菩萨都一定爱安尼。所以我的师父如虚长老，你若甲伊讲话，伊就甲你牵手，迄目睭了，阮师父的目睭足水的安尼呢，啊，因为没有白眼球，他不像我们还有白眼球可以瞪人，他没有白眼球，啊，他眼睛就是亮亮的看着你，啊啊，这样，他讲那个声音。哎，无从我那讲咩啊呢啦？啊啊，因为菩萨嘛，我师父是菩萨，这是我的福报。真华长老像阿弥陀佛，啊，卢须长老像观音菩萨，觉光长老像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啊，不得了！因为我从他们身上学到很多东西。所以各位，这样啊，人未使直直做家己哈。人爱练习做观世音菩萨，做地藏王菩萨，做印光大师，做真华长老，你要去做别人，人做自己。查甫人爱学查甫人，查甫人爱学查甫人，人嘛爱学狗啊。所以我最近咧申请一只狗啊，申请未来。什么狗啊？放喺台下顶，干那有尾流，佮袂放流。什么人该讲话就有尾流，有尾流安尼啊？啊，人就说：“哎呦，提起咱对狗啊。”会注意，我刚才起这个念头而已哦，我现在走到路边四只狗都会对我，我都会卡到狗啊，因为我开始爱狗啊，我最近想说爱有一只狗啊，啊，不然你家饲那么多狗啊，没人在注意啊，没人在认养啊，所以啊，大家看到狗啊，有这个境界，咱就想着要帮助狗啊，这样的意思啦。所以，但是光这个念头而已，真的是走到什么所在？哎，我最近他们老师给我说打坐不是，师父你最近旁边跟蛮多狗的，然后怎么都会跟着，因为我们对狗升起了一个悲心嘛，也希望狗呢能够爱护众生。所以各位公的这讲大悲心，
你现在开始想老人，所有破病的老人，所有孤独的老人，你要怎样想？这个叫大悲心的这种原理在这边，这个叫秘法哈、啊。很多人把秘，所谓秘，当作是我看真济经，我读啊足深的，我就要念几位，那个只是一个助缘，而不要停在这个仪轨上面。这些助缘，让你念佛、背经、修仪轨、闭关，都是为了开发你心里面的佛性，好的那一面，慈悲心、智慧、热忱，帮助别人，你要这样去表达出来。就像我们去年去日本高野山空海大师，空海大师是哇，算日本密宗的开创人。那现在仪轨那么多，伊问我讲啊，书面来修，很简单。空海大师有几句话，你甲背起来，去走就好啊。我背了各位听起来，虚空尽，众生尽，法界尽，涅槃尽，我愿乃尽。讲这个众生啊，拢离苦，法界啊，拢清净，拢涅槃。涅槃尽，拢解脱了。那我的愿乃尽，这个就是空海大师的心，这是最高的密。所以所有的仪轨，不过是要让你培养。供来供给来，念一下大悲心、菩提心、空性，你来培养这个。念大悲咒，是希望咱大家进入观世音菩萨的心，乃至有观世音菩萨的心。可以做观世音菩萨的代志，那你那个观世音菩萨的心合为一体，那你得到所有观世音菩萨的力量的加持。刚才念一句“南无阿弥陀佛”，所以仪轨没有高没有低啊，不是念阿弥陀佛较高，阿弥陀佛较低，还是我修阿弥陀佛的仪轨超过你咧念阿弥陀佛。有真侪地势混住，哎呀，你刚才要念佛，也不会念阿弥陀佛常咒，也不会念阿弥陀佛仪轨。那这个讲法哈、不对，不对，啊，为什么？掌握到心最重要了。所以所谓密，密的是不间断，不间断的慈悲叫密，所以我们叫密咒、大悲咒。应该呢，修为大威德金刚，啊，这是文殊菩萨的密，保持空性跟悲心。安尼该超度，所以我安尼讲的意思啊，各位你起往生牌位啊，合掌，南无地藏菩萨，你用地藏菩萨的心，你看到一尊地藏菩萨，希望迄搭亡魂拢超度，脱离三恶道，往生净土，你就安尼念地藏菩萨，千万超度未？一样。啊，你看到一个人念地藏经也要背，地藏仪轨就好，但是呢？他在念的时候忘了那个心，他只是想要把它念好，不要念错啊、把它唱出来，但是忘了那颗心，所以然后他就不是密了。当然这个念出来的声音还是有加持的，但是你要超度对方啊，是一个心态。所以说了这各位要记得啊，释迦牟尼佛怎么样降服最难降服的魔王？释迦牟尼佛没有修什么仪轨啊，释迦牟尼佛打坐进入永恒的慈悲啊，慈悲三昧水忏，慈悲这个力量是魔王没有的。然后他把这个慈悲心，不是去打魔王，哎，我把我的慈悲心能将红化来让魔王进入我的心，第二个让我的心进入魔心，然后魔就看到自己了，原来我不是魔，我是佛啊。那是呢，你把你的心打开，让魔王进入你的心，就像儿子看到妈妈，儿子就平安了。然后哎呀，这个不安定的儿子就乖乖了，没考啊，刚才昂婴啊，小婴儿生出来还很喜欢妈妈的心脏震动啊，那样，因为他一靠着他就平安了。所以我想各位念大悲咒，
那么很那当那多罗耶，那么阿弥陀佛，你要把观音菩萨的十种心，跟十二大愿，对普度六道的慈悲，愿他们往生净土的愿，赶快来对。透过这个声音，阿弥陀佛，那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进入对方的心，乃至直接把对方拉到我的心里面来，让我来呵护你、爱护你。就这样，那个了掉，《地藏经》《阿弥陀经》《药师经》《金刚经》《普门品》《华严经》都可以。那当然，咱读经典是要把经典的精华，像各位《地藏经》都很熟了，《地藏经》里面的故事，地藏菩萨所求的业果轮回，地藏菩萨要讲佛名号的功德，乃至呢希望我们回向法界，啊，你跟读西个，但是你记住哈，读西个要你不要一直执着，我还要再多念几遍。当然有机会在，但是最主要是你要把这个地藏心，这个叫甘露丸啊，我们中国人叫中药药丸，这个药丸就是几十种药啊，好好的，你吞下去就好，这样了。你就直接把地藏菩萨的心观现出来。地藏菩萨的心观是什么？各位讲这边，如意宝珠啊，这是地藏菩萨的心观。地藏菩萨要一切愿代一切众生苦，那个如意宝珠有法度将众生相拢吸入来，然后将地藏菩萨的光明搁给对方，所以消除幽冥轮回苦。幽冥不是讲讲地界。天道人道嘛，叫做幽冥。想了，在无明的、没有空性的，搁咧轮回。所以我想，各位不管你咧读多一本经，不管咱是在家出家，捌字唔捌字，你抓住这个重点就好。阿弥陀佛，我希望大家拢脱离轮回、世间苦，拢去极乐世界。什么人拢有法度去？九品嘛，什么人拢有法度去？无合乎的人。做歹代志的人，拢有法度去；有孝的人、皈依的人、发菩提心的人，包括众生。有人问我讲：“嘿，动物一只狗，遐敢有法度去进入世界？”阿弥陀佛讲：“十方众生，一切众生，不是干那人。所以，意念我者，念我名号者，愿往生者，乃至为求菩提道者，都可以。”拢有法度到阿弥陀佛的世界。请问极乐世界是不是阿弥陀佛心观的显现？一切为心造。所以各位，如果你的心有这个悲心，对阿弥陀佛有信心，那极乐世界在我心中。所以你的念阿弥陀佛，就把极乐世界给他看。就像各位来，这求奥碎哦。我很喜欢这个地方，这个叫森林道场，有没有？安尼边啊，树啊，根根，所以然后也不太热，那还好，心里很舒服。但是这个你不用去背，其实你把酒开起来，这个物件永远叠起来对。就算这个所在有一亿个、一亿丛树啊，拢无共色个，你看过这边，就拢叠你的心肝。那给了世界赶快，你只要对给了世界有信心，你看去经典，虽然基本上在做动画，希望对方看到，一看到，哎呦，极乐是我家啊！因为极乐世界的显现是给众生一个最快乐自在的心灵的形象，那才是真正可以住在那边的地方。因为那里无贪嗔痴，无歹人，无人跟你冤家，迄搭拢是不退菩萨，那迄搭是阿弥陀佛，迄搭法度去十方诸佛。那这个整合体，当然咱了解一遍，是法是个，阿弥陀佛融入于阿弥陀佛的佛号。所以当然我们要念大悲咒，乃至要纪念观世音菩萨，那当然。各位能把个读个《普门品》，看过《大悲心陀罗尼经》，那些经节故事描述了观音菩萨安乐度众生的，那你知道了，
你自然就放在你心里面，然后再来变化，也开始去做菩萨的做的代志啊。所以做观世音菩萨的化心，因为你从观世音菩萨的心，那可能你的心光来对，然后行去想出来，欢头喜面帮助别人，安尼叫做修行啊。不是讲，我发觉现在很多人说啊，我他老，晓得吧？未使输人安尼啦，啊，未使输人，这种观念唔对。结果你咧读册中间拢无爱去自卑，你读五年的册，将观世音菩萨的经典拢看完啦，你出来嘛无效，因为你失去五年的自卑，你出来未晓自卑啊。但是大部分的教育以为说啊，既然要成为一个专门的人法师，那专业者，那我就要研究很多。所以有时候你说啊，专业的医生啊，不如一个老经验的老人，那老人啊，手给你摸一下就知道，一切都有问题啊，因为他的心就是医生啊。所以有一句话来，经藏在我心中，这点很要紧啊。所以各位可以一定要读佛经，但是不是迷恋在佛经，是吧？从各位现在在听我这样说，里面有几句话你可以用的，你把它放在心肝，那一世人就要改变。电视台的存在代表佛陀的教法及慈悲，让大众能够感受到。感谢各位收看生命电视台，也愿大家多护持生命电视台。护持账号：19965232，19965232，户名：生命文化基金会。
放生，放生是是求众生，生命